谁懂小凯有多拼？没了小哥哥同行，他独自扛着钓具到深潭边钓鱼，中途还遇上狂风暴雨，可他半点没退缩，依旧守着竹筒钓具。最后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真钓上了好多大鱼，这股韧劲太让人佩服。就算没了小哥哥陪伴，小凯也从没停下为生活奔波的脚步。一早他就背着背篓，肩头扛着3根竹竿，脚步轻快，精神抖擞地往河边赶。没走多久，他在一处有几条分流汇聚而成的深潭边停了下来。这里格外清静，深潭岸边的大树枝繁叶茂，浓密的树荫把潭面遮得严严实实，晒不到半点太阳。潭水更是碧绿得像块翡翠，一眼望下去幽深又透亮，连水里隐约的水草影子都能看见。这光景，明眼人一看就知道，绝对是个藏鱼多、好钓鱼的绝佳地方。只见小凯迅速动起手来，他先把3副竹筒钓具从背篓里拿出来，熟练地将每一副固定在潭边定劲的竹竿上，接着将蚯蚓饵料都仔细挂在每根鱼钩上。上好饵料后，他依次走到每副钓具旁，手臂轻轻一扬，鱼线带着鱼钩划出一道弧线，稳稳垂进幽深的潭水里。3副钓具很快就全部织好，静等鱼讯。潭边的流水声湍急又清脆，哗啦啦的在耳边响着，却丝毫没打乱小凯的节奏。他找了块干净的石头坐下，目光时不时落在3副竹筒钓具的鱼线上，双手轻轻搭在膝盖上，耐心等着潭水里的鱼儿上钩，连呼吸都放得平缓了些。没等多久，中间钓具的浮漂突然唰地沉了。小凯立马起身，双手攥紧竹筒，利落地收线。几秒间，一条鲜活的小鲶鱼被拉出水面，尾巴不停摆动，他赶紧伸手按住，脸上瞬间露出笑意。刚将鱼线再次投进河里，雨点就噼里啪啦落了下来。但小凯半点没慌，也没想着躲雨，径直走回岸边坐下，继续守着3副钓具，眼神专注地望着水面，完全沉浸在等鱼上钩的状态里。突然，一根鱼线唰地绷得笔直，又有鱼儿上钩了。小凯瞬间激动起来，一把操起竹筒准备收线，可鱼线却突然没了力道。等他把线拉回，鱼钩上空空如也，显然鱼儿已经脱钩逃走了。小凯正低头仔细检查鱼线上的饵料，忽然第1副钓具的鱼线传来动静，他立刻扔下手里的鱼线，一把抄起竹筒开始收线。鱼线在他手中时松时紧，几番与鱼儿的拉扯后，他3两下就把一条大鲤鱼拽上了岸，动作干脆又利落。大鲤鱼刚上岸还在不停扭动，小凯立马俯身，一只手稳稳按压住鱼身，另一只手迅速从背篓里拿出鱼护，指尖灵巧地解开鱼钩，顺势将鱼儿放进鱼护里，动作一气呵成。鱼线刚重新抛进河里，第1个竹筒钓具就有了动静。绷得笔直的鱼线没让人失望，一番角力后，小凯直接把一条大鲶鱼甩上岸。看着黑黝黝的鱼身，他激动的眼都亮了。可这时雨势突然变大，狂风暴雨袭来，小凯却没走，还在整理鱼线。冒雨坚持的他，后续能钓多少鱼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见分晓。